2020级的新生，去年的新生开始，在培养计划里面制定的就是不是必须要有劳动教育这块，这个学期只有只能有四十个名额学生，所以说三天开出来就被抢完了。然后最终的话，我们预计的也就是这两个班的学生最后每个人炒一到两道菜，然后专门给他们在食堂里面开辟一个窗口，刚好在饭点的时候展示给全校的师生同学们去和老师们去打饭，必须尝试。就不管他们做的味道怎么样，就他们这个付出的这个成果，大家都能感受得到。